咩么代咱们无客栈偏偏话，是个每年母亲多美版嘴熬住国光明，对，是个，每年母亲。眼睛多美，多美板嘴，熬住国光明，熬住国，把它弯出来，国光明，国光明，谁讲？每年，已经多美板嘴，熬住鬼，就把它弯出去，弯他的眼睛，国光明。这个是讲就是如果每年母亲多美板嘴熬住国，就是弯，把它眼睛弯出去，国光明，光就是抛掉丢弃。是讲每年母亲多美板嘴熬住国光明。有面分散几个国家，也要托付我们有面努力向上。死不待我，祝愿有面学业有成，朝向文明进步，永享幸福平安。海来隆隆报海，海来报面平安。啦啦啦。